早上有9位有症状，那后来都在机场采检了，那采检结果都是阴性。两个。我们公司自己有带，但是我们工作的地区是在印度的东边，很村落的地方，所以那边的人是没有戴口罩。所以买得到口罩吗？对不对？买得到，但是当地人不会戴。当地人第一他们没有钱买，第二他们也没有防疫的观念，所以基本上他们不会。那你们可以出门吗？还是说都不能出门？在lockdown之前已经有出门，都可以出门。对。所以在5月3号之前，我们上个礼拜已经有出门。那你们那边是有在开工的吗？有。早上有9位有症状，那后来都在机场采检了，那采检结果都是阴性。以上报告。好，因为不是只有今天这一班嘛，好，这一班如果能够顺利，好，那下一班可能就会更顺利，好，那回家的路就不会那么远。您好，想请教一下，就是今天晚上的包机有440个人登记，想请问有没有确定说最后大概会再回多少位？然后想问一下说是不是防疫也是比照第一二波的包机，然后听说有很多人放弃这一次的包机行动，请问还会有在下一次第4次的包机吗？然后会不会帮他们取消住记？就讲过说，就静待今晚的佳音嘛，好，那所有该做的事情我们都会做。好，那以后的情况会怎么样？我相信，如果一次一次的顺，好，那大家互信的基础越好，那就会执行的越顺。那对我们来讲，好，我们的唯一目标就是说，顺利的回来，那我们顺利的检疫，好，那最快的时间让大家都进入一个安全的情况，这是我们现在在指挥中心里面，必须要去做的事情。好，那一步一步看吧。那包机我们一切都做了最好的准备，好，那就是期待我们国人能够安全的返乡，好，唯一我们的态度就是这样子，好，所有的准备都做好了，好，那期待这一切都能够顺利，好，因为不是只有今天这一班嘛，好，这一班如果能够顺利，好，那下一班可能就会更顺利，好，那回家的路就不会那么远。